赵丽颖来自一个普通的家庭，她通过自己的努力奋斗，获得了很多很多人的喜欢。只要是她演的电视剧和电影，收视率都很好。在今天这个好日子里，她更是获得了自己的人生伴侣，从此不再孤单一人。小编很是心疼这么努力的她，为她感到高兴。有时候小编也不禁在想，为什么别人家的女儿这么让人喜欢呀？小编也想有一个让大家喜欢的女儿，要想实现这个愿望，只能是给女孩一个好的教育和成长环境。今天我们就来谈一谈该如何让你的女儿让大家喜欢认可。一、教会她爱自己喜欢自己。一个女孩要想让别人喜欢自己，就要先学会爱自己。只有自己爱惜自己的时候，别人才会爱你。有的时候要学会拒绝，也是爱自己的一种表现。所以父母也要让女儿学会拒绝。二、培养女孩好的性格。人家说行为决定习惯，习惯决定性格。由此看来，性格其实也是可以塑造的。率真的性格，优雅的气质，良好的修养，积极的心态，可爱的微笑。我想这样的女孩一定是人间人爱吧。三、培养女孩善良的人格。一个善良的女孩走到哪里都会受到大家的喜爱，她们有一颗柔软的心，大家都愿意跟她相处，这样她也一定会有很好很好的朋友。善良的女孩，爱笑的女孩，运气都不会太差。四、教会她独立。拥有独立的人格的女孩更值得让人爱，即使是女孩心中有了自己的目标和追求，不依赖他人，人格的独立更让人喜爱。就像赵丽颖一样，一直默默的努力，一直有自己心中的目标。努力的女孩最可爱，有一个这么可爱的女孩结婚了，我们总是有很多的舍不得，不过只要他们幸福，我们就高兴了。